Hello， 老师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Lucy。如果你是第一次观看我的视频，那么我是一位美国中文进入式小学的老师，我教授的是一年级。今天这一期视频想跟老师们聊一聊后进生。那后进生呢，是指短期内没有办法达到课堂的预期，需要额外的帮助 extra help 才能够跟上课堂进度的这样的学生。那在我小时候呢，这个就叫做差生。那在美国呢，通常被叫做 tier 3 kid， 就是第三层学生。这一期视频呢，我会给老师们总结八点在我课堂实践当中发现的可以帮助后进生实现逆袭的建议。如果你对我的频道或者视频有兴趣，不要忘记订阅 Lucy Loves Teaching， 还要打开旁边的小铃铛。那么在视频开始前呢，我想跟老师们分享一些我个人的在学校的经历，因为我发现我很多对待孩子的方式方法真的都跟那个时候的影响息息相关。那我小时候从小到大，那绝对就是后进生本身，一点都不夸张啊。也许你看我的视频觉得我应该蛮学霸的。那在我小学，我上二年级都没有办法从一数到一百，就数学很差很差。我从小学一直到高中，我要是哪一次数学考及格了，我觉得我妈都会放鞭炮来庆祝。那么在考高中的时候，就初中考高中我那个时候只超过了分数线7分，也就是说我数学如果再错一道大学，我连国内的高中我都考不上。考大学就更是这个样子了，因为我其他成绩都还 OK 平平，但是我的数学就是差到完全拉低我所有的分数。我真的努力了，我尽力了，可是我学不好。但是呢，我的爸爸妈妈他们真的是非常开明的父母，他们一直在鼓励我说，学不好也没有关系，那只是暂时的，将来你有了兴趣，你一定就可以学好。那么通过讲这个故事呢，就是想告诉老师们，每一个孩子都是different， 你神在创造我们每一个人的时候都是有不同的各种各样的原因，他没有把我们都造成这个什么非常非常优秀的人，或者是非常非常不优秀的人，那就是会有的孩子快，有的孩子慢，然后有的孩子擅长的东西是完全不同的领域。所以我们老师要有一个绝对开放性的态度去对待班级里的各种各样的学生，他们每个人都有各种各样的问题，可是都有他们的可爱之处。如果我们可以放平这个心态，做一个很 open minded 的老师的话，那我相信你的课堂的氛围一定是非常积极的。那我在很多的视频当中也提到过，我不希望尤其是低小的孩子你的课堂当中有一点点 negative 的存在，因为我认为就是课堂它就不是一个你可以竞争的地方，它不是一个 competition， 我的 life 也不是一个competition。 那么当你知道你的班级当中有后进生，你首先需要做一个比较深入的思考，就是他们为什么是后进生，到底差在哪里。那有的孩子他可能就是思维就是很慢很慢，这个跟我们小时候受到的刺激，甚至我们的先天的基因都是有关系的。我在研究生的时候读过一篇什么脑科学与学生学习这个 processing time 的一个关系，就是说很多孩子他们的那个神经末梢，他们的突触就可以很轻易的连接在一起。我一说大象，或者我拿一个图片大象，他马上就可以印到脑子里说，哦，我在什么什么什么时候见过这个东西。可是有的孩子就是哪怕听到你在讲这个话，你还把图片拿给他，他还是没有办法 make connection。 那还有的孩子就是我很聪明，可是老子就是不学，也有这种很我就觉得很欠揍的小孩还有的一些比如说是 trauma， 就是一些心理上的创伤，或者是特教的儿童。那这种情况就是千差万别，你没有办法统一概论说，哎呀，我今天分享的八个方法都有效。所以老师们，我们要先去思考一下造成他们是后进生的原因有哪些，然后再有针对性的来帮助他们。那么接下来我来分享干货内容，就是我如何帮我班级当中的小朋友来基本达到可以跟上课堂进度的程度。那么第一点你肯定没有想到，但是我非常想把这个我认为最重要的点放在前面，就是你不要追着孩子补课。我看到很多老师，别的孩子在做学习中心，来你来跟我上小课，
别的孩子在看书，来你来跟我上小课，别的孩子出去玩了，你也给我上小课。尤其是在美国，这个出去玩是个蛮大的事情哈，我们小时候留堂这个不是什么事儿，但是在美国它就是个事儿啊。我看到过很多，我觉得我内心还是非常 admire 这位老师愿意牺牲自己的休息的时间来给学生补课。但是与此同时，你是否认为这样对这个小朋友不太公平？也许你觉得哦，他学习不好，我来给他补课很正常啊。可是其一，这个小朋友知道别的小朋友在干什么，他每天都要被揪到，可能不是每天，隔一段时间就要被老师揪到面前去，或者一组学生，然后你来跟我补课。他可能当时脑子根本没有在你说的话上，而是老师你什么时候说完我可以出去玩。他如果没有在脑子在这个上面，你说什么都是白说嘛，对不对？那第二点，我个人并不认为这是一个很理智的决定。你用了这个孩子可以跟别人 socialize 的时间，用了他的休息时间，可以跟别的小朋友一起玩，就是放风的时间，然后来让他补课，这个是不明智、不聪明，也是不公平的。我更加建议你的是，在你的课堂当中，你就实现这种差异化教学，所谓 differentiate teaching。 尤其对于数学课这种好的孩子，你真的是讲一道题全部都会，那就是稍微靠后一点的后进生，你讲十遍他也不会，那请问你在这前面浪费这些时间干什么？没有意义，对不对？所以你在课堂当中就要实现这种差异化的教学，就是这些孩子也 need a break。 我经常会说就 kids need a break， 他们每天真的很辛苦。你现在想想，如果你是一个小朋友，你天天从早到晚这个 schedule， 你自己能不能受得了？我觉得我会受不了。所以我更希望我的课堂是一个比较欢快的，大家很 enjoy learning 的，那你就要抓住他们注意力集中的那个时间段来完成你的课堂教学，而不是靠课后给他补习。那么第二点呢，就是在你给 direction 的时候，你要他们做什么的时候，就是 one direction at a time。 很多时候像这么大的孩子，他们没有办法接受超过两个以上的 direction， 两个以上，第三个完全忘记，甚至做完第一个，第二个要做什么就已经忘记了。比如今天我们有做一个手工，第一步你需要把第三页剪下来，然后贴贴贴，第二步你需要把前两页剪下来，把第三页的贴到前两页的，再把它们合在一起。Too complicated， 你不要给这么多的 direction， 你就一次就给一个。你可以把很多步骤的像做手工这种写在一个看板上面，然后用画的用写的来表达出来你希望他们每一步怎么做。可是对于后进生来说，他可能一次就只能接受你给他一个 direction。 所以像这个手工的例子，就是给到他，让他把第三页撕下来，来现在开始做这一页，但这一个步骤一定是你这个一节课的 teaching point。 这个不是说我们在降低标准，我们没有降低，我们依然要求他把这个东西写会学会，但是我要让你抓最关键的东西，剩下的东西可以作为选择 option。 那么第三点呢，就是老师不要心急。有的时候我们越心急的教会一样什么东西，就越达不到那个预期。所以我听到一些不知道是笑话还是真实发生的事情，就是家长跟孩子讲数学题的时候完全压抑不住心中的怒火，甚至有去医院的。那我自己的这个方法是，如果你是一个小朋友，现在我用两种不同的语气跟你说同样的话。好，第一种，你就把十个手指张开，然后拿掉两个，还有几个在这边。好，然后第二种，没有关系，你看你有十个手指，对不对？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然后你只需要拿掉两个呀，一个，两个，好，还有几个？你觉得哪一个语气对你来说更能够接受？你肯定觉得第二个。我一旦放慢了我的语速，我的语气，孩子就更能接受的时候，我就会想说，那我为什么还要用喊的？如果你对一个孩子就是声音很大的在讲课，这个时候他的注意力根本没有放在你跟他说了什么，而放在我的老师生气。那么第四点呢，想跟老师们分享的就是建立积极的师生关系。那我想这一点我在很多视频当中都提及过。我个人认为，你教学程度的好坏以及孩子在你班级当中整体的秩序，他向往学习的这个激情，是跟你建立积极师生关系分不开的。你教学的经验是一方面，你说这个东西我都教十遍了，那我肯定比你教一遍的强，
Of course, 当然。那么好的积极的师生关系真的就可以让后进生觉得老师喜欢我，老师在乎我，所以我要好好学习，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关系。他们对你的 admire 是与生俱来的，就是孩子对老师的尊敬。他们长大了有自己的想法了，当然他们不是不 admire， 而是他们叫 fight themselves， 对不对？可是对于小小孩来说，他们最大的愿望就是得到老师的喜欢。你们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就你真的会因为喜欢一个老师而喜欢一个科目？就是一些很多的 small conversation， 你可以在任何时候跟他们聊，或者一句很好的鼓励，哇，你这个字写太漂亮了，那个孩子的那个信心一旦来了，就是你挡都挡不住，他们向学的那个心情就是这样。一旦他们有了信心之后，他们就有那种 inside motivation， 就是我们说的内在动力，内在动力才是支撑他们学习好，一直坚持的为难学的知识努力的动力来源。第五点呢，就是发现每一个孩子身上的闪光点，并且很好的去利用它。这一点说起来很简单，可是超级难。现在如果你可以闭起眼睛来，然后想一圈你们班级当中的孩子，他们每个人身上的闪光点是什么，如果你能够很快的抓住那个点，然后在他学习有困难的时候很好的去利用这个点，他就能够成为你一个教学很有帮助的事情。因为孩子永远会对他有兴趣的东西表现出无限的激情，所以你建立任何知识建立在这个基础之上，就没有讲不会的。那不光针对于后进生，哪怕对于很优秀的或者是中等程度的孩子，你也用他们熟悉的东西来帮他们拔高。那这个时候呢，孩子就会完全集中注意力，然后让你来讲知识，他们就真的会非常容易的接受。第六点，如果你在教课的时候帮助后进生，你的方法没有办法让他们听懂的时候，请你不要去重复，换另外一种方法。就是教同样一个知识是有各种丰富多样的方，如果这种方法他听不懂，那他就是听不懂，你重复100遍他也听不懂。尤其对于数学的教学就是如此。那我会有很多的像学习中心，很多的 idea 你都可以借用过来，然后用在你的各种各样的课堂活动当中。那么尤其是一些 manipulatives， 一些可以摸的碰的动手的东西，他们很快就能够接受。第七点，我把它简单的叫做 it's okay， 就如果你不知道什么东西，你不会，你做错了，没关系，不重要，重要的是现在薛老师可以来帮助你。从幼儿园一直到三年级的孩子，他们如果不会什么东西，或者我做错了，他们就会生理性的非常非常的紧张。在开很多家长会的时候，家长也会反映说，哦，他就是不愿意去尝试啊，就如果他觉得自己不擅长或者一定会做错，他就不会再去试。那在课堂当中的实践其实也非常简单，尤其对于一些就是 long processing time 的孩子，他们的那个答案说出来真的是 take forever， 就是你有时候老师你就不知道他们到底是在想还是这个东西他不会。我就会非常鼓励孩子来说，你不知道什么东西完全没关系，如果你什么都会啊，那你就在家里面自己学好了，你还需要来学校，你还需要学老师干嘛？学老师在这边就是教你的呀。我会教他们说，如果你会你就想，如果你说老师我不会，你就大声说老师我不会啊，所以有很多笑话，有时候听不清他们讲话也可以这个样子。就我那天问说，哎呀，这可以给我一个什么词语，结果那小孩连那个字儿他都不认识。然后呢我就说什么大点声什么，那小孩大声说，老师我说了我不会。所以我会很鼓励他们说我不会。所以这一点呢，就是想告诉老师，你要教孩子当你不会的时候你要说我不会。听起来是一个很小的点，可是在课堂当中就有时候很恼。那么第八点，最后一点也是我认为很关键的，就是不要去比较。这个好像从小就老生常谈，我们不去跟别人比，我们要跟自己比，我进步了一步就是很好的。那我在视频的开头也说过，我说 life is not a competition， 我从来不觉得我要跟别人去竞争什么。但是我觉得让孩子有一个竞争的意识是好的，因为这样可以激励他们的学习。但另外一方面呢，就是竞争不等于去比较，你好我就不好。那不要比较呢，也分成两种。第一种是孩子之间不去比较，我会跟孩子说得很清楚，我说我们每一个小朋友都是最棒的小朋友，你们在薛老师心目当中是一样的。我可能有时候会很凶，这不代表你不好，因为薛老师希望你进步，希望你变成一个更好的孩子。
有时候薛老师可能对某个孩子非常好，我觉得你们需要向他学习，但是这并不代表你就不是一个好的小朋友。在一年级我们这个班级当中，薛老师爱每一个这个点他的名字，我爱每一个小朋友，你们在我心里是一样的。那第二点呢，就是老师心里不能有比较，这一点呢我觉得是一个最基本的职业道德，所以我们不能够去把小孩子之间相互比较。 Overall 呢，就希望说每一个老师的课堂它可以是积极的正面的，所有的奖罚是非常分明的。那我相信呢，如果说你在课堂当中能够灵活的运用这八点意见啊，最重要的还是跟这个孩子建立很友好的很积极的师生关系，那我相信每一个后进生他们都是有机会逆袭的。好啦，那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如果你有更多想看的内容，欢迎你在评论的下方告诉我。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